我们是我在想你的时候睡着了。这首歌是某个电影的主题曲，那它原本是那个 Mojo 乐团的歌，然后是周渝民仔仔翻唱的。好，我们是采用他的版本。嗯，好，哎，我要介绍团员了。最左边的是郑伟，然后那个是怀敏，就是你们看到右后方那一个，那个穿黑色外套然后白色内衬的那个是怀敏。他是我上一届的社长，然后这是我们上一届的副社长。好，这是子晴，我是廷威，他是静豪，他是方圆。也许让你疼。